为了让前夫吃醋，我转身嫁给村里领低保的俊傻子。他家穷得连水电都用不起，所有人都觉得我脑子坏了，日子铁定凄惨无比。结果俊傻子的母亲竟带着10万彩礼上门，别人有的，我儿媳妇也必须有。市里一纸公文下来，要拆前夫家的村子，墙上瞬间刷满了大大的拆字。也正是从那时候开始，前夫一家对我的态度来了个惊天大逆转。其实结婚前我俩也算门当户对，我家条件稍好，父母在外经商，镇上还有一套公寓，他家只有村里的一栋2层小楼，日子不算富裕，但也还过得去。谁料拆迁款的影儿还没见着，他们一家就狂得没边了。当初我们给你彩礼可是给了足足1万块，你看看哪家有我们家大气？现在我们家拆迁了，有钱了，你那个妈知道了还不屁颠地粘上来？不是眼瞎的都知道你妈存着啥心思。你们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又不是我上赶着要嫁进你们家。我爸妈说的也没错，你上纲上线干嘛？就是，母鸡还知道下蛋呢。你嫁进来2年了，肚子一点反应也没有。行，那就离婚吧。办离婚那天，前夫全家笑得那叫一个灿烂，他们边笑边当众嘲讽，10里8村谁不知道他离了婚还生不出，以后只能远嫁个来历不明的货色。那日太阳毒辣，民政局门口修车铺旁蹲着几个小孩，中间一个大人显得突兀又扎眼。他就是我们这有名的俊傻子。这男人确实长得俊，不是文弱书生的白净，而是像二郎神那种带着硬朗和血性。我走到他跟前蹲下问：傻子，想要老婆吗？他抬起头对我嘿嘿傻笑，却说不出话，拿着户口本在他面前摇了摇。敢不敢现在回家把你家户口本偷出来，跟我进去登记？他好像听懂了，傻笑僵在脸上，定定地看着我。还没走远的前夫一家人指着我这荒唐的举动，笑得前仰后合。我却面无表情地盯着俊傻子，他也就愣神几秒，便拍拍裤腿起身朝家里跑去。就这样，我和俊傻子扯了证。我秋雨就是要让所有人看看，宁可嫁给傻子，也绝不回头受那份气。那个男人在我眼里连个傻子不如。俊傻子家是远近闻名的贫困户，家里有个50多岁的老母亲，母子俩挤在2间不通水电的破瓦房里。我爸妈知道后，气得差点撅过去，指着我鼻子骂我脑子有病。你陪他家吃了2年苦，眼看着要拆迁发财了，你倒好净身出户，你是不是脑子缺根钱？人家拆迁是看房看地，不按人头，钱到手也是他家的，就他们这副德行，钱到手会分我1毛？那你也不能嫁给那个巨傻子，他可是吃百家饭长大的呀！为这事，全家吵翻了天。我就说你不是享福的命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忍这一口气会怎样？秋雨啊，不是嫂子说你，你确实太冲动了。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，但是我已经决定好了，证都领了。第3天，俊傻子的母亲上门了，她敲开我家防盗门，牵着傻笑的俊傻子站在门口。那女人50出头，却瘦小干瘪，满头白发在脑后扎成又短又细的一小撮，她的头发和人一样干枯，不知道的都以为她60好几了。亲家好，我是于莲。我妈才不情不愿地让他们进来，却把人晾在了玄关。那女人低头看着我家铮亮的木地板，再看看自己和儿子脚上满是尘土的破布鞋，局促地停下了脚步。前2天我家儿子跟你家闺女领了证，我们是该上门提个亲，这是我们的一点心意。我妈瞥了一眼地上那2个篮子，一篮子鸡鸭鹅蛋，一篮子蔬菜水果，都不是什么值钱东西。我妈嫌弃的连手都懒得伸，但我们心里都明清，这些东西虽不值钱，却是俊傻子家能拿得出的全部了。回到门口把人拉进来，大姨，快进来坐。我从餐厅搬来椅子，又给他们倒了2杯温水。俊傻子拉了下我的手，又好像嫌弃自己手脏似的，很快就松开，在洗褪色的衣服上使劲搓着。看到他碰我，我家人的脸色顿时黑如锅底，一个个别过头去，恨不能立刻把人赶走。那女人干瘪的脸上血满难堪，她深吸一口气，紧张地从怀里掏出一张折叠的纸，在腿上小心翼翼地摊开。那是一张邮政的老式存单，户名写着于莲。这是10万块彩礼，给小雨的。就这一句话，把我们全家撇开的视线都拉了回来，个个目瞪口呆，不敢相信地看着这对低保母子。不是吧？我没看错吧？彩礼10万块？
老头子，我不是眼花了吧？你快掐我一下。话说，咱这二婚不是一般不给彩礼吗？这又算什么？还是咱家秋雨有福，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我们家之所以震惊，不仅是他们能拿出10万块，更是因为按照我们这儿的风俗，二婚根本不给彩礼，就算头婚娶个不要彩礼的，男方都要烧高香了。我震惊，大姨，你给我彩礼是做什么？于莲抬头看着我，干枯的脸上扯出些喜爱的笑来。是比不上人家20-30万的，可别人家儿媳妇有的，我们家儿媳妇也必须有。我妈诧异，说真的，能拿出20-30万有几个？大部分也就给个6万8万，男方条件顶好的才给10万。于莲一脸笑意，把老式存单递给我。明天你有空的话，咱们就去趟银行，我把钱转给你。于莲说完就站了起来，朝我家人挨个点头示意，然后一口喝干杯里的水，带着俊傻子往外走，顺便把捏瘪的纸杯揣进了怀里，就是刚才放存单的地方。他们母子俩走后，我们全家盯着那张皱巴巴的存单，谁也没说话。我爸搓了把脸，仰在沙发上长叹了口气。何天赐他妈当年为了1万块改口费，跟我们家足足掰扯了大半个月，如今吃低保的俊傻子家却眼都不眨就掏出10万娶我这二婚的闺女，真是人心难测啊！我妈语气也软了下来，这钱估计是他爸去世那时候的赔偿款吧？那时候一条人命也就值这个价。旁边的嫂子眼圈都红了，一家人正感慨着，我父母却交换了一个眼神，像想起了什么。我妈看着我，最后决定开口。可能是命吧，我闺女这辈子注定要报答俊傻子当年救下的命。这时候我才知道，原来在我4岁那年，大我5岁的俊傻子曾从莲藕塘的泥窟窿里救过我一命。那时候我家里人都忙着挖哦，要不是他发现我陷在里面，一把将我薅出来，现在哪还有我？为了让人知道我前夫不如个傻子，我让妈妈挑了个好日子，请了锣鼓队，敲锣打鼓的把自己嫁过去。巧的是，我前夫也在同一天结婚，他娶了隔壁的青梅。也是为了气我吧，他们家不仅也给了对方10万彩礼，明明是紧挨着的邻居，却还请了10辆价格昂贵的豪华跑车做婚车。我妈后来算了算他家这场婚礼的开支，不算给女方的彩礼钱，少说也花了30多万。拆迁款还没下来，他们却能拿出这么多钱，可见他家手里有点积蓄，单纯觉得这钱用来娶我不值，连1万块的改口费都不值。那天何天赐的10辆跑车和俊傻子接我的老水牛在街上相遇，一个是豪华的欧式婚礼，一个是尘埃中的中式冥婚。何天赐吹着口哨，故意在我们面前放慢车速。热不热啊？我们车里有空调，要不上来坐坐？我们才不坐你的车，你车再好也是别人的，我们这是自己的。没想到他傻归傻，还怪会对人。何天赐被说得哑口无言，黑着张脸，一边骂着臭傻子屁也不懂，一边让车队加速走了。乡里的路不好走，车轮掀起一片黄色的沙尘。俊傻子举着一把大红色的遮阳伞，将我护在怀里，拿袖子帮我捂住口鼻。等沙尘过去，他又不知从哪儿拿出一把折扇，呼呼给我扇着风。前面就有树荫了，回家我给你切井里泡的冰西瓜，我老娘种的，甜。我要吃1整个。都是你的，老娘说以后家里啥都是你的，我不能跟你抢。俊傻子说话像孩子，挺有意思。我靠在他怀里，他跟我撑着伞，扇着风，碎碎的说这些有的没的，这一路竟然走得舒服极了。这一天，我和何天赐离婚后，又各自再婚的事成了10里8村的大新闻。有人骂我傻，那个秋雨真是傻，前夫家刚拆迁，结果自己提离婚了。对呀，真是想不通，眼前的好日子不过，去嫁给了咱村那个俊傻子。但更多的还是骂何天赐薄情寡义，一看要拆迁就把糟糠之妻扔了。我们不像何天赐家大摆宴席，婚礼没什么宾客，倒是来了几个扶贫的干部，给我们送来很多生活物资，还有1万块份子钱。那天晚上，于连把收到的所有钱都给了我。房屋虽然破旧，却被打理得干干净净，所有用品都是新的。他还特意让人接了根电线进来，不仅安了节能灯，还让我们用上了这个家里唯一的电器——电风扇。这天夜里，夏季的虫鸣鸟叫格外热闹。俊傻子抱着我，像抱着心爱的宝贝，时不时呵呵傻笑几声，用鼻尖蹭我的头发。他宽阔有力的怀抱让人舒适安心，身上干干净净的，带着肥皂淡淡的清新味，比何天赐身上刺人的烟汗味好闻多了。你真是我老婆了？
你今天娶了我，就得让我过好日子。我干不动的活你要干，我说的话你要听，行不行？好，那你现在亲我一下。他眨眨眼，动作小心翼翼，轻轻把嘴唇印在我脸颊上，亲一口不够，看我没有不高兴，就又亲一口，小鸡啄米似的。就这啊？你还得抱我？俊傻子很认真地动抱着我的手臂，强健的肌肉很有力量。我根本不是这个意思。天哪，我该怎么教一个傻子洞房啊？一直以来，我们全家都有个心结。2年了，我跟何天赐没有孩子，这件事成了十里八村茶余饭后的话题，还有心思恶毒的传谣说我婚前肯定交了很多男朋友，打过很多次胎，身体搞坏了。特别是我前公公婆婆跟别人聊起时，责任就推在我身上。我身体一向很好，去检查也没问题。何天赐不仅抽烟喝酒，拿碳酸饮料当水喝，让他去检查下，他还觉得有损颜面不肯去。怎么想我都不觉得是我的问题。俊傻子不是出生就傻的，是他爸出事之后受了刺激，突然有天就这样了，不会遗传给孩子。我想怀个孩子，我想让别人知道，不是我不能生，是他何天赐不能生。俊傻子不懂这档事，我只能咬咬牙，把羞耻心咽进肚子里，主动缠着他。2人在婚房里折腾了一夜。第2天清晨，我垂头丧气地坐在门槛石上，望着院子里那棵枣树发呆。于连除完菜园里的草回来，看我这样子，关切地拉住我的手。咋了，小雨？怎么坐在这儿发呆？是不是傻子欺负你了？妈，你说傻子是不是没看上我呀？他稀罕的紧呐。那他为啥不肯跟我要孩子啊？好不容易找到个能说出口的形容，一抬头，于连先是愣住，然后眼里的惊诧和慌乱就正好落在我视线中。他傻，他不懂，你给他点时间。妈，等会儿帮你跟他说说。我一看不对劲，于连像知道点什么，他不肯告诉我。难道俊傻子身体有问题？我也是半个过来人，俊傻子不仅该有的反应都有，自身条件还特别好，不像有啥问题。唯一的问题就是我碰他裤子，他就躲到床最里去，像张纸一样贴在墙上，闭着眼如临大敌。老公，咱们都结婚了，你离我那么远干嘛？别靠近我。本来天气就热，还把他紧张的浑身冒汗，连抱都不肯抱我了。我们这边新婚第2天早上要给公公婆婆做饭敬茶，于连啥都没让我干，做好丰盛的饭菜，喊我和傻子来吃。他自己拿碗盛了点汤，拌着粥匆匆吃了几口，就跟着几个50、60岁的妇女一起去别人地里做零工。俊傻子其实也能干活，但别人非不要他，他只能在附近转转，偶尔给别人帮帮忙，换一点饭食。我看他们都出了门，就一个人在屋子里转圈。于连很勤快，附近没什么挣钱的来路，他就把能养的鸡鸭鹅兔都养起来。后面的菜园里也没有空地，种着各种应季的蔬果。杂物棚子里还有些捡回来没卖的废品，我在里面看见了我家的一次性纸杯。这么点东西，他还大老远拿回来卖钱。我转到厨房，看到一袋新鲜的大米，正想把它倒进米缸，一揭盖子，眼泪差点滚出来。米缸里还剩半缸米，灰扑扑脏兮兮的，全是小虫子和霉菌。早上我问于连为什么我们吃米饭，他喝粥。他说是之前剩的，现在一看哪是剩的那么简单，他分明是把刚买的新米留给我吃，自己用这坏米煮了粥喝。中午俊傻子回家，用一次性碗给我带回来一碗饭菜，应该是别人家给的。我没吃，带着这碗饭和大雪碧瓶装的白开水，顺着田边的路去找给人干活的于连。乡里人都是大嗓门，隔老远我就听到几个妇女在闲扯家常。他家秋雨厉害得很，以前管何家要8万8改口费呢。这事儿我也听说了，嫁过去啥也不干，孩子也生不出来。于连啊，他被甩了没地方去才嫁你家傻子，以后你可有不少委屈受哦。他要不管你叫妈，你也别往心里去，反正只要他愿意跟傻子过，你母子俩该忍就忍忍吧。从这些人口中，我才知道前夫一家在外面是怎么说我的。就算早知道没什么好话，也没想到他们这么不要脸，什么谣都造。我不知道于连听了心里什么滋味，这些人看着在宽慰他，其实是为了欺负他，为了让他心里不痛快，在他身上找优越感。今早我竟想昨晚了，确实没做饭敬茶，有些尴尬的待在原地没往前走。这时于连干枯的嗓音响起，没有责备和抱怨，反而带着母亲的温柔。我家小雨啥都做得好，没有我不满意的，是那家人故意破坏。有福之女不进无福之门，是他们家配不上我们小雨。听着他字字句句的维护，我喉间一梗，眼眶就红了。
这时有人哼了声，阴阳怪气的嘀咕说：“你家有福吗？”我不等他说完，朝着那方小跑而去，扯着嗓子高喊：“妈妈，我娘哎，吃饭了！”本来我嗓门就不小，这下几十亩地的人都能听见，近的远的都转过来看我。刚刚欺负于莲那几个吓得一哆嗦，于莲也被我的声音喊愣在原地，呆呆的看我向他跑来，眼眶当即就红彤彤的。他揉着眼向我迎过来，不停喊着让我慢点，别摔了。婆婆于莲早上带来的水瓶已经空了，俊傻子像个小孩，就算交代了也时常忘记给于莲送水，于莲总会省着喝，实在不够就忍到晚上结了账回家喝。我把水瓶和饭碗递给他，看着他抄起大雪碧瓶，咕咚咕咚一口气喝下去一半，确实渴得不轻。他喝了水，端起碗正要吃，看了看我，犹豫着问：“你呢？中午怎么吃的？”妈，你别操心我，我饿不着。不知道这话哪里触动了他，于莲抬起袖子抹了把眼里忍不住往外淌的泪，的答应着，一边哭一边笑，一边大口把饭菜吃干净。我远远望着他吃完就急匆匆回去，干活的干枯身影，好像来一阵大风就要被吹散了似的。我长长叹口气，还是得把日子先过起来。回家路上，我见俊傻子又在给别人搬东西，就把人招到跟前，让他跟我回家干活。这些人就喜欢使唤俊傻子，使唤完最多给碗饭菜，就是纯欺负人。俊傻子嘿嘿笑着过来搂我肩膀，把下巴放我头上蹭，然后做贼一样偷偷从口袋摸出一颗巧克力奶糖塞给我，说是别人给的。我正要接，旁边有人哈哈大笑。我扭头看去，是前夫和他新老婆刚好骑电动车路过。何天赐看着我还没接手里的糖，神情得意。你跟着我的时候稀罕过这玩意儿，你看看，现在连颗糖都吃不上了。就算吃土我也跟他。我看你跟他一样，脑子有病，活该吃苦受穷。啊，对，跟着你不吃苦。你家一日三餐是牌桌上打出来的，家务是女主播干的，农活是你拿大牙刨出来的，才让你做了多大点事儿。小雨跟着我不用干活，我什么都能干。傻子，我们回家。我不怕吃苦，不怕做事，我怕的是全家人躺着等我伺候，怕的是没人承认我的付出。其实我出门做点啥都比在家有钱，何天赐一家却不让我出去，他妈说附近好几个女的出门打工跟人跑了。何天赐的新老婆一直没吭声，视线在俊傻子身上打转。我看他咽了几次口水，在看何天赐的时候眼里多出些烦躁。俊傻子不仅比何天赐高出快一个头，身材魁梧健壮，长得也是万里挑一，要不是个傻子，不知道多少小姑娘喜欢他。蝉鸣的聒噪中，我和俊傻子对视笑笑，十指相扣，走上回家最近的田埂，在灿烂的日光里与过去的琐碎告别。以前被迫留在这片乡村，现在是我不想离开。哥哥嫂子以前在沿海做衣服，后来攒钱回县城开了服装加工厂，10个多年，现在上下游一条线都跑通摸熟，工厂规模也成了当地最大的。回家后，我立刻联系上哥哥嫂子。嫂子，你们说我在家能干什么生意？要投资不大的。你要卖货，我们有现成的账号有货源；你要开厂，我们有现成的客户。实在不想操心，就帮我们跑车送货，哥嫂亏不了你。你们做男装和妈妈装吗？我们师傅手艺好，有图就能打版，只要你能卖出去，啥衣服厂子里都能做。谢谢嫂子，你是我亲姐。一定是天太热了，我控制不住声音中的哽咽，鼻子直发酸，挂断嫂子的电话时差点哇哇大哭。俊傻子抱着冰西瓜进来，看我红着眼哭，吓得差点把瓜扔了，忙放下瓜过来把我搂在怀里，拍着我后背哄着。小雨是不是想家？想家我陪小雨回去。小雨不哭，我以后再不让何狗子欺负你。我去给你买好吃的好不好？他不会哄人，越哄我越忍不住，最后抱着他紧实的腰，埋在他胸口，嗷嗷哭了好一阵。快天黑的时候，于莲才收工回来。他急匆匆地进门，抹了把头上的汗，来不及换下满是泥土的破布鞋，就忙着往厨房走，问我们是不是饿了。他马上做饭，他浑身都是疲惫，语气中却带着轻快的笑意。直到站在厨房边，看到餐桌上已经摆好的饭菜。我们这边夏天喜欢吃米茶，把大米放锅里炒到变色焦香，然后煮粥一样放一大锅水，味道和大麦茶很像，用井水凉透了吃，特别解暑。就是麻烦，得用小火慢慢炒，火一大就糊了。妈，就等你了。天气太热，我煮了米茶，快来喝2口解解渴。这得炒很久啊，
我看米缸里的米长虫发霉了，就倒出来洗晒干净，这样炒吃得更放心点儿。傻子给我帮了不少忙，挺能干的。你多让他做事儿，他能行的。他就是笨一点，得慢慢教。于连的嘴唇发抖，声音也是抖的，用全身的劲儿让自己不在孩子们面前落下泪。坐在餐桌边，捧着我盛给他的一大碗米茶，于连再也忍不住，眼泪一颗颗往下滚。我没告诉他，发霉的米其实被我扔了，这是买来新米炒的，怕他会心疼那点能吃死人的东西。借着一家人吃饭的机会，我跟他们说，我想做网上卖货的生意，做什么都会有成本投入，是赚是亏也说不准。这母子俩常年生活在贫苦中，眼光短浅，我很担心他们会不支持。当初我想开网店，何天赐全家都不支持，觉得我不够机灵，不是做生意的料子，怕亏钱。于连放下碗，一双不再明亮的眼看着我，他认真听着我解释，直到我说完才点点头。雨啊，妈把钱交给你，就是你的，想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要帮忙就跟妈和大俊说。我都听小雨的，我家小雨最好最厉害，小雨说什么都对。听着两人的信任和鼓励，我感觉好久没吃过这么香甜的一顿饭了。母子俩生在尘埃中，却从不否认星空的存在。他们拔了脚下仅有的草皮，给我编一条向上爬的阶梯。视频和直播形式是现在的主流，我至少要有个干净整洁的拍摄空间。俊傻子家只有2间大瓦房，前后的院子都宽敞。5天后，我娘家爸借了一辆电动3轮，全家人齐上阵，要在前院盖个小屋。我家人都有点干活的手艺，除了材料是买的，其他都不用花钱。我爸能教我们干泥瓦工，我哥能走水电，嫂子帮我挑软装风格。我和我妈在厨房准备所有人的伙食，于连就带着俊傻子忙前忙后的打下手。一番折腾下来，花了不到1万，几天时间全部到位，还给院子做了修整。附近很多人跑来看热闹，其中就有我前公公婆婆。秋雨这一家子没一个精明人，嫁个吃低保的傻子不说，娘家还倒贴钱给别人盖房子。哎，老何家，你们那边也快拆了吧？拆迁款什么时候下来？快了，听说年底吧，算算得有500来万，到时候搁城里买套商品房，再买辆车，日子好过哟。秋雨这丫头怎么就没享福的命呢？她脑子不好使，能怪谁？我们一家在围墙里听外面嘀咕，我妈和我哥这口气怎么都咽不下去，想出去教训他们，被我爸拉着，冲他们摆摆手。我贼贼的笑2声，端着一盆污水出门去道，假装不知道前公婆在外面。我阴阳怪气的打了个招呼，俩人瞥我一眼，装模作样地点点头，在外人面前显得挺大度。何天赐结婚那天10几辆豪华婚车都是租的啊，这钱留着买一辆多好。大太阳天的，还让你俩骑个电动车。现在我们家也买得起，没挑好罢了。就是那些便宜的我们看不上，肯定要挑好的。大铁门里，俊傻子正在清理建筑垃圾，听到我们在外面说话。我进来后，他就放下铁锹，过来贴着我，有点委屈巴巴的拿手指头勾我手掌心。我也想给小雨买车，可是我没有钱。想啥呢？我故意整他们的。俊傻子不懂，窝在我肩膀上的脑袋像只狗子一样蹭来蹭去，为了不能给我买车而郁闷。生意做起来比我想象中的容易。男装和妈妈装本来就不是大众赛道，我还有哥哥嫂子做后援支持，上手极快。俊傻子是我的男装模特，他长得好看，身材又高挑宽阔，天生的衣架子，每次换衣服的时候都引起评论区一片骚动。最主要是他性格好，总是呵呵傻笑着，偶尔还有些孩子气的举动，特别讨人喜欢。妈妈装的模特是于连，起先我看他整个人干枯瘦小，没抱太大希望，谁知效果一点不比俊傻子的男装差，打理周正后衣服一换，能看出年轻时候颇有些姿色。没人知道他们一个是生活在农村最底层的寡妇，一个是被人们从小欺负到大的傻子。在茫茫网络上，他们得到了人生中最大的善意。我们这边风生水起的挣钱，何天赐家哗啦啦的花钱。我太了解这家人，他家就受不得刺激，特别受不得我这个前媳妇的刺激。建房时候被我3两句一说，没多久还真提了辆车回来。拿何天赐朋友圈的图片一查，小100万。结婚时候为了做给我看，他家的积蓄差不多见底了，拆迁款又还没下来，用脚后跟想都知道是贷款买的，指着年底拆迁款下来还呢。我哥在家族群里张罗一声，带着我们整个家族的人跑去何天赐家的朋友圈挨个点赞评论，各种彩虹屁吹得震天响。何天赐嘚瑟的不行，每天开着他的100万豪车在10里8村转。
转到我们家门口，还特意停下来，打开车门，一边绕着车走，一边嘀咕。我和俊傻子端着碗，蹲在大门口的门键石上吃午饭，静静地看着他装。这车哪儿好了？你说，怎么就值100来万呢？哎呀，你看你们我这破路，给我轮胎都硌出花纹了都。小雨，我们现在能买得起这车吗？能，但不买。为什么？村头大奶奶半身不遂都能走2步，这破车在咱家门口停半小时了，一动不当动的。洋洋得意的何天赐听我俩凑着头在这卿卿我我的嘀咕，气得恨不能冒出烟，狠狠骂了句国粹。他上车甩上门，一脚油门扬长而去。没戏看了，我拉着俊傻子准备回房睡午觉，才转身就听见远处啪一声，紧接着一道妇女的大嗓门就喊起来：谁家的车冲沟里去了？快来人啊！救人啊！小雨，何狗屎开车去沟里干嘛？别管了，洗车了。家里2间大瓦房，四处开裂漏雨，地上的土沾水又打滑，水电也不方便。我算算手里的钱，足够拆了盖小楼。转眼到了年跟前，小楼也盖得差不多了。我和俊傻子买了火红的装饰摆件，把整个家里装扮得比结婚时还喜庆。前夫家那几个人几双眼总盯在我身上，去买个菜都要绕到我家门口走。看我们起了小楼，又买了一辆4、5万的燃油面包车，日子过得风生水起的，就到处打听我哪来的钱。隔壁人家跟他们说我在网上开店卖货，这家人脸色铁青。就那点脑子还卖货？现在网上生意那么好干吗？妈，要不咱也试试？马上拆迁款就下来了，先把你车钱还了，再去买套商品房，剩下的钱一部分拿来吃利息，一部分拿来做生意。和家人把大好前程盘算得漂漂亮亮，我隔大铁门都听到了日子红红火火的噼啪声。可是不知道为啥，一直到过年也没听到那边拆迁的动静，拆迁款也没下来。要是拆迁款下不来，何天赐家这个年可不好过。他那辆车的贷款不低，前2月还听说管老婆娘家借了点才还上，都指着年底的拆迁款呢。我和于莲看着电视包饺子，拿我前夫家当话题唠着，忽然听到前院里传来俊傻子的叫骂声。嫁过来半年了，这是我头一次听到俊傻子发火，之前有人欺负他都没见他生气过。我放下饺子皮，正要洗手出去看看，一抬眼就见于莲眉头深深地锁起来，面色阴沉，整个人紧绷地发抖。妈，没事儿，应该是你大伯和小叔来了。于莲一起身，差点把案板撞翻，幸亏我手快扶正，不然上面的饺子全要到地上去。他甚至没洗手，在围裙上僵硬地摩擦2下，步子凌乱地往外走。怕他被绊倒，我赶紧冲上去把人扶稳。我们结婚都只来了几个扶贫干部，没来什么亲戚，我还当他家没亲戚呢，居然还有大伯和小叔。大门口，俊傻子提着给鸡铲使的大铁锹，脸红脖子粗的正驱赶2个高大肥硕的男人。俩男人脸上明明写着不耐烦，却还是笑呵呵的想往里挤，肥硕的身子灵活的在铁锹下钻来钻去。俩男人一人提着1箱纯牛奶，看见于莲嘴都笑得咧到耳朵根去。然后我第一次听见于莲用冷冰冰的、愤怒夹杂着恐慌的语气对人说话：“你们来做什么？”侄子结婚，我们在外地没赶回来，这不回家赶紧来看看。大俊，赶人！于莲一声怒喝，我听出了当家主女的气势。俊傻子得了另一般，刚刚还以驱赶为主，这下直接一铁锹拍在入侵者脸上，把其中一个拍得鼻血直流，提的纯牛奶都落在了地上。你个老寡妇以为自己住在哪儿？这是我潘家人分的地基，老二死了也是我潘家的。放屁！这地村里批给我们了，在我家大俊名下。俩人还要接着争什么？眼一瞥，看看俊傻子把铁锹扔了，从墙角拎出一把雪亮亮的镰刀来，月光照耀下，镰刀寒气逼人。这下俩人真怂了，连滚带爬的往外跑，钻自家车里一溜烟就没影了。他们一走，于莲身上的气势散去，眼泪当即滚下来，哽咽着喃喃自语：“我大俊长大，能保护这个家了。”我上前询问，他回复说：“妈，待会儿给你解释。”说完，钻回自己房间，反锁上房门。等俩人情绪稳定了，一家人坐在一起吃饺子、看春晚跨年的时候，我才知道怎么回事。俊傻子他爸有3兄弟，他是第2个。农村这种地方，外面的人看着岁月静好，其实最是吃人。他爸死了之后，于莲成了寡妇，家门户族的人就跑来吃绝户，
把能分走的东西都抢走了。一对孤儿寡母看着四面墙，却没有一丁点还手之力，只能每天去镇上逛逛，捡点别人扔的东西回来凑合用。后来他们还想抢这个宅基地，是村里干部看娘俩可怜，把地基转在俊傻子名下，没让这些人抢走。他们这次来肯定是看我们有钱盖了新房，又想整什么幺蛾子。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不比当年了，更何况俊傻子也不再是当年只能被欺负的傻孩子，我倒也不怕。说话的时候，我看见恨意在于连干枯的眼中翻涌，跨过时间的长河，铺成无边无际的嘲讽。妈，你相信因果报应吗？哼，怎么不信？老大生了俩儿子，大的在网上赌钱，输的7、80万刚还清，这听说又赌了，又是100多万的债。小的职校毕业跟人打架，判了5年，现在都还没出来。老三也好不到哪去，大女儿被人包养的事儿在附近传得人尽皆知，小儿子在外面嫖了一身皮肤病，现在门都不敢出，在家里靠老的养活。我听得痛快极了，这世间有些公道是老天给的，也只有老天能给。可惜恶棍的报应是有了，受害人呢？谁来给他们一点补偿？但我看于连和俊傻子的表情，总觉得俩人还藏着什么事没告诉我，眼神有点飘忽。特别是于连，好几次欲言又止，最后还是没说什么。都说温饱思内傻，现在日子过顺了，手里也攒了20来万，我再一次郑重考虑要孩子的问题。特别是最近听到点风声，何天赐的新老婆已经怀孕，这周就要去医院做检查。我更着急了，等他们抱上孩子，我这边还一点动静都没有，那岂不是坐实了我不能生？俊傻子和于连对我好，他真要有问题就算了，但这都过去大半年了，他是都不肯跟我试。他喜欢贴着我，抱着我，身体也有正常男人的反应，就是不知道为啥，他宁可忍着也不干实事儿。我再聊狠点，他就跑院子里跟牛玩去。听于连那边睡了，我把俊傻子逼到床角里，不给他逃跑的机会。傻子，我不信你什么都不懂，你今天实话告诉我，你是不是没看上我？我没有，我最喜欢小雨，除了小雨谁都不喜欢。我不信，那你为什么不跟我？反正你懂我什么意思。说话间我手没闲着，狠抓教育重点，指引知识盲区，让他连误会的机会都没有，逃跑的机会更没有。谁知逼得狠了，却把俊傻子眼眶逼得通红。床头暖色的小灯下，他眼中有银水光，看我的眼神委屈中带着我看不懂的心疼。我以为他实在不想再跟我撒娇，心一软，正想说算了。不想看小雨哭，不想小雨疼，不想小雨流血。为什么我会疼、会哭、会流血啊？你是不是听见别人说了什么，或者看见过什么？我一脑袋问号，满头雾水，完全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问他，他就摇头不吭声了，抱着人安抚的哄了许久，我觉得很不对劲。这些话可不像空穴来风，但俊傻子毕竟是傻子，脑袋在我怀里钻半天，最后也只哄他说出：老娘有侠。有侠也是个老寡妇，住在村头的竹林旁边。于连还有个傻儿子，这个有侠本来有个闺女，后来病死了。我想着这事转天得问问于连，谁知第二天一早，我正在楼顶晒被套，那两个男人又来了。这次门口的氛围有些古怪，按照以往，于连和俊傻子都会赶他们走，可这次他们不知道在于连耳边说了什么。我见于连脸色当即一片惨白，又恨又怕，人抖得跟秋天的落叶似的，最后竟将两人让了进来。我下楼见两人指着家里几个值钱的智能家电，意有所指地说：于连啊，这东西你们也不会用，我们家老款的才最实用，跟你们换换吧。你们在网上卖衣服挣了不少吧？也教教我们，大家都是亲戚，谁好了都沾光。我听这话里话外的意思，又来欺负孤儿寡母来了。于连恼恨的侧头一边，却拦住了提着镰刀冲进来的俊傻子，明显被这俩人抓住了什么把柄。这个点正是乡里人赶集的时候，门口路过的人不少，听着都停下脚步，想看看怎么回事。大伯、小叔，有什么话门口去谈吧。你一个新媳妇往外赶亲戚，懂不懂规矩？我们家除了傻子就是女人的，你们往里进，自己觉得合适不？什么话不能搁大门口说？众人纷纷笑话他们。大俊，赐座。俊傻子提着两个木头小矮凳出来扔在铁门外，又回身给我搬了个舒适的藤椅。俩男人再不想出来，被围观的人一瞅，也只能铁青着脸出来，坐在两个小木凳上。
他们肥硕的身子这么坐着特别憋屈，小木凳的面积还不到半个腚大，肥肉都在木凳旁边耷拉着，看着都难受。活该生不出孩子，泼妇！我砍死你！俊傻子听不得他骂我，挥着镰刀就想干仗。对，我活该生不出孩子，不像大伯家的。听说潘大公子年纪轻轻就在网赌平台豪掷100万，二公子更不得了，职校毕业就能一口气判5年，可真是年少有为。说什么呢你？小叔家的孩子也很优秀，大女儿读书时就能给人家当什么奶来着？旺仔牛奶？我听人说好像是4奶。你看看，普通人最多当个2奶，他还多长俩。哦，小叔家还有个小儿子，赌和毒一样不沾，主要是身体好，快30了也就有点皮肤病啥的。我越说，周围越热闹，这些事都不是秘密，但公开来谈论就成了平淡生活中的乐子。俩人脸色彻底黑了，同时将要挟的目光投向于连，想让于连管管我。于连脸色比之前更加惨白，他想说什么，甚至向着我伸了伸那只干枯的手，最后却还是撇过脸去，紧紧闭上了眼。他不作为的反应把小叔气笑了，他阴恻恻地对着我招招手：“你过来，跟你说个事儿。”于连一口气差点没上来，整个人往旁边歪，幸好被俊傻子接住。我还没动作，大伯和小叔已经不由分说地将我拉在一旁。有什么话不能？你婆婆就是个婊子。他们的声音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小到只有我能听见，大到震耳欲聋。傻子他爸死了之后，他靠什么养的孩子？你看他敢不敢跟你说？老娘！俊傻子的声音把我的视线拉扯过去，于连晕倒了。他听不见这两个人说了什么，但他一定知道他们要说什么。看着这样的于连，我一口火气直往嗓子口涌，抬起手左右开弓，顾不得周围看热闹的人，给面前两个男人一人送了狠狠的一巴掌。好一副小人嘴脸！大俊，给我把人往死里打！我从俊傻子怀里接过于连，俊傻子立刻大喊一声，提着镰刀朝两人冲去。他模样太吓人，不仅俩男人被吓得骂着街嗷嗷跑，连围观的人都吓跑了。我把俊傻子喊回来，让他抱着于连锁门回屋。于连这一晕，足足有半个小时，紧闭的眼角不停往外淌着泪痕，含糊不清地嘟囔着：“小雨，妈对不起你。”早上他们跟妈说什么了？他们让老娘吃点亏，不然以前的事说出来，新接的媳妇儿肯定不跟我过了。我算明白了，这俩人又想从这对孤儿寡母口里抢食，最后看我强势，于连又不肯劝我，干脆得不到的就毁掉。这时于连慢慢醒了，我扶着于连靠在床头，让俊傻子递来杯水喂他喝下去。秋雨啊，妈对不起你们，是妈没本事。妈，你跟我说说怎么回事？我们一家人怎么也不能再被外人欺负了。我俯下身，枕着于连逐渐丰满一些的肩膀，他搂住我，头和我凑到一起，悠悠长叹一口气。通过于连的回忆，从小生活在稳定幸福中的我，第一次在网络以外的地方看见人性最黑暗的一面。一切的根源都要从俊傻子他爸死去的头1年说起，也就是俊傻子5岁多那年。于连只告诉我，大伯和小叔曾经吃绝户分家，把这个屋子里所有的东西全部搬空，只剩下一对还沉浸在悲痛中的孤儿寡母，却没说其实那一年他们还做了件永远不可原谅的事。那时候于连才20来岁，个子虽然不高，人长得却俊秀乖巧，加上读过几年书，整个人看着特别温和有灵气。命好的人长得好看是优势，命不好的就像于连这样，那时候家里已经连床都没有了。于连从田边扯了些草回来晒干，在大瓦房潮湿的角落里勉强铺出一片能睡觉的地方。就是这样一个角落，那2个人当着我大俊的面。后来大俊发烧，2天都没退下去，我能用的方法都用遍了，最后只能到处借钱，想带他去医院看看。俊傻子才5岁多，在父亲死之前，他的大伯和小叔都是对他疼爱有加的长辈，都曾把他抱在怀里，给他零嘴，陪他玩闹。谁知父亲一死，童话忽然就变成鬼故事，最亲的亲人抢夺他家里的东西，欺负他没有还手之力的母亲。那年的俊傻子还什么都不懂，那时候俊傻子他爸的赔偿款别人一直拖着不给，附近的人都觉得对方会耍无赖，干脆不给钱，所以没人借给他们，都怕他们还不上。更无奈的是，于连也病倒了。
可能是身上伤口发炎感染，也可能是地上反潮，他糊涂到摘院子里的树叶子喂菌傻子吃的程度。就这样挣扎了4、5天，等于莲终于清醒些的时候，怀里孩子的烧也退了。但是从那之后，潘大俊就成了菌傻子。我听他还提到了有霞。有霞他住的位置不好。提起这个名字，于莲抹着脸，发出同病相怜的感慨。村头的竹林边，前面是农田，后面是野塘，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的位置。他的遭遇比于莲更可悲。于莲这里至少是村当间，前后左右都有邻居，除了那2个人渣之外，没人敢往这屋里跑。俊傻子看到了于莲的悲剧，看到了有霞的悲剧，他在最天真烂漫的年纪看到了男女间最畸形的画面，所以他懂自己该做什么，他只是不忍心。我抱着于莲，抱着如今已经成为大男人的俊傻子，内心久久不能平静。我要没有一时冲动来到这个家，他们母子俩是不是在尘埃里挣扎一辈子，最后变成世间一捧苦涩的黄土？小雨，你会跟我离婚吗？我们能挣钱了，不会再受人欺负了。我们会平平淡淡的走过这一生。春季是乡里最美的时节，遍地油菜花金灿灿的，把这破烂的人世间照耀的温暖柔和。我在门口的暖阳下算账，村里大婶赶着牛车路过，跟我闲聊起何天赐家进来的情况。他老婆怀孕有3月了，这事大家都知道。我前公公婆婆宣传工作做得好，查出来就到处炫耀着。这么大的好事儿，不该天天来我门口嘚瑟吗？咋没见来呢？嗨，嘚瑟啥？那2家人都快愁死喽。愁什么？还能有什么？拆迁的事儿呗，都指着去年年底拆呢。这都开年几个月过去了，拆迁款没动静，也没听说要拆。拆迁款下不来，那可真够何天赐一家愁的。全家人的收入加起来都不够还他那辆车的贷款月供。旁边亲家站村头骂街呢，说他们有本事装，现在还不上贷款，还要2家凑。那他老婆日子也挺不好过的。孕早期最是嘴刁的时候，他家这情况能舍得买啥给吃啊？就是说嘛。我们这边正聊着，远处公路上呜哇呜哇的跑过去一辆救护车。赶牛的大婶一伸脖子，发现好像是去何天赐家的方向。村里人爱看热闹，大婶不跟我聊了，匆匆赶着车往回去。我懒得动弹，晚上才见俊傻子一副探听敌情样子，兴冲冲回家，说何天赐家跟隔壁亲家差点打起来。于莲从那边买猪肉回来，说何天赐他老婆肚里的孩子没了，被救护车拉走的，也没磕着碰着，就因为什么事吵架，吵着吵着就没了。何天赐身体差得很，他老婆能怀上不容易，这下没怀稳多受一道罪，幸亏月份不大。我跟于莲吃过晚饭，坐在院子里闲聊，谈起孩子，他看我的眼神就带着愧疚，总红着眼眶说大俊傻，苦了小雨了。这时候俊傻子洗完澡出来，穿着我给他新买的纯白色浴袍，干练的头发湿漉漉的向后梳起，只有几撮耷拉在额前。他长得实在好看，要不说是个被人叫成守村人的傻子，还以为哪家上市公司的经营总裁下乡体验生活呢。俊傻子凑过来搂着我，在我脸颊上轻轻蹭蹭的，像只摇尾巴的大狗炫耀他的新项圈。我像被收起来的猫爪子挠了心，软乎乎的。小雨，这件衣服好看。妈，不苦不苦。哎，走走走，我们也生孩子去，肯定比姓何的先生气死他家。争点气。找到症结所在，俊傻子好对付得很。开始我费尽心思哄他，后来开窍了，他就变成了馋鱼的猫，天天撒着娇哄我跟他回房。第4个月，我察觉出身体不对劲，去医院查，说是怀上快2个月了。知道这个消息，我们2家都开心极了。我娘家爸妈在市区酒店包厢摆了一桌，开车来把我们仨接去吃团圆饭。饭桌上，两边妈都有意把这件事说出去，好让那些说我生不出孩子的人看看到底是谁的问题。我想想觉得这是不能说。何天赐家现在拆迁款下不来，车泡了水不好卖，孩子没怀稳。那时候看我们盖小楼都气得牙痒痒，在外面说了不少败坏我的话，现在谁知道他们干出什么。小雨说的没错，我们不如平平稳稳过着。咱不怕事儿，也不惹事儿。两家人一拍即合，这件事谁都没往外张扬，就连傻乎乎的俊傻子都守口如瓶，从不在外面念叨一句。我们没出去炫耀，2个月后，何天赐先带着新老婆走街串巷的炫耀起来，他老婆又怀了一个
兴许是上一个没怀稳让人看了热闹，这次特意带着喜糖挨家挨户的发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又有了。何天赐拍响我家大铁门的时候，我正把今年最后一口冻西瓜拿给搬了一早上货物的俊傻子。秋雨，秋雨，开开门！你看看，这西瓜也就你能吃，我老婆现在都吃不了了。有什么事儿说，我懒得开门。我看你这辈子也没个发糖的机会，给你送一袋，让你沾沾喜气。拿回去吧，你老婆都受几次罪了，也就你觉得喜气。于连端着盆洗袜子的水出来，照着大铁门泼出去，没让那袋喜糖进门。谁都没想到的是，3个月之后，何天赐的老婆竟然又流产了，还是在打过保胎针的情况下。那时正赶上政府下发文件，之前的规划变动，这边的拆迁区域向西偏了50里地，不再经过村庄，新道路直接从农田穿。得到这个消息的那天，原本被划为拆迁区域的地方，就像被沉重的乌云笼罩着，一片死气沉沉。3、5天后，死气沉沉的氛围变成了鸡飞狗跳的争吵，甚至一家人大打出手。我和俊傻子去镇上看新货，路过那边时，就看到何天赐家和他老婆娘家2拨人在马路上骂得不可开交，围观的人把路堵得水泄不通，我们想不凑热闹都不行。当初我就不同意我闺女嫁给你家儿，你儿什么德性，我们近邻隔壁的谁不知道？哎，我儿什么德性？我儿哪不好了？我们可给了10万彩礼，结婚也让你闺女风风光光的。风光还不是你们自己好面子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们娶我闺女不就看我们家要拆迁吗？哦，合着你们家不是看我们家要拆迁？要知道你家闺女这肚子连个孩子都留不住，别说拆迁，就是皇上赐婚我们也不要。前面是两边父母在争吵，听到何天赐他爸说出这种话，他老婆不干了，他也不是个受人欺负的主，尖着嗓子大喊一声：“你儿子裤子都没脱就结束了，你们他妈说我肚子留不住孩子！”我们产检时候医生都说了，我闺女身体好得很，是男方质量差才容易流产，害我闺女受几道罪，这事儿我还没跟你们算呢。看样子两家闹得不清，人多了容易推搡。我拉着俊傻子换条小路绕过去，很快这件事就成了10里8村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的新闻。提起何天赐，人们的注意力总要在我这个前妻身上走一圈。哎呦，这大肚子估计得有6、7个月了吧？看样子肯定健健康康的。又过3个月，我和俊傻子的孩子足月出生，顺产7斤2两，白白嫩嫩的小丫头一个。满月酒那天，我们请了点歌台和锣鼓队，就在村子里轰轰烈烈地办了一场，把钱婆婆说我不能生的那些话一句句塞回她嘴里。这时候何天赐一家已经卖了豪车，把乡里这套民房也卖了20万，填上贷款剩下的窟窿，一家人挤到镇上的出租屋，没了拆迁款的光环，这家人又开始像压榨我一样压榨儿媳，整天吵得不可开交。何天赐家算算自己结婚花的那些钱，死活不同意离婚。他老婆也不是个任人欺负的主，不离婚就干脆住回娘家，还跟村里一个回乡发展的大学生好上了，明晃晃一顶绿帽子扣在何天赐头上。新年里热闹，俊傻子待不住，抱着闺女走街串巷的看别人放鞭炮。这边没有供暖，我和于连不想出门，就给沙发铺上电热毯和大棉被，窝在一起看电视嗑瓜子。你看俊傻子那傻乐的样，抱着闺女跟抱着稀世珍宝似的。可不是嘛，自打孩子生下来，他连觉都舍不得睡踏实。震耳欲聋的鞭炮声中，我突然听到大铁门被拍响的动静，出来看见铁门边的地上坐着个人，这人衣衫不整，喝得满脸通红，跟街上的流浪汉似的，正是我前夫何天赐。宝宝，小雨宝贝儿，你终于出来了！你知道我在这里等了你多久吗？过年大家都回乡了，门口乌泱乌泱堵了一片看热闹的人，几个男人笑得前仰后合，其他人咧着嘴议论纷纷。我推他一把没推开，在他腿上踹了一脚。我知道你嫁给这傻子是为了气我，你一直都是爱我的，我原谅你了，你回来吧。你有毛病吧？他喝多了酒，语无伦次，力气大又疯狂，竟然拖着我的腿将我扑到地上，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就要强亲我。何天赐，我报警了！我以为那么多看热闹的人总得有人来拉一把，可是没有，围观的年轻人反而开始起哄，年纪大的指责几句，却也不上前来帮忙。于连被嘈杂声引出来，慌忙间想拉开何天赐，可男人和女人的力量差距太大了，我们两个都扯不开这个喝了酒的疯子。就在何天赐掰着我的头，嘴即将凑到我嘴上的时候，忽然一道高大的身影出现在我们上方，紧接着砰的一声，周围瞬间寂静。何天赐的身体软塌塌趴下来，头上一股鲜红的血液喷涌，高大有力的俊傻子手中举着一把铁锹，背对着烈阳。
动我小雨，我杀了你！我杀了你！幸亏于连反应够快，没让俊傻子第二敲的刃口宰在何天赐的脖颈上。一直到警方将我们都带到警局，俊傻子都还双目赤红地喊着我杀了你，我杀了你。他本来就是个精神不稳定的傻子，这下像被点燃了引线的雷一样，眼里什么都容不下，看谁都像何天赐。好多人才将他制服在椅子上，用手铐固定住手脚，谁都没想到何天赐的问题会那么严重。医生说脑出血，神经受损，可能一辈子都下不了床。俊傻子被强行留下，我和于连到处打听救他出来的办法。我娘家人听说出了这事，急匆匆赶来家里了解情况。问题严重性远远超出我们的预计，所有人都死气沉沉地埋着头。我爸和我哥一根一根地抽着烟。你说他怎么就突然犯糊涂呢？这要是进去坐牢了，我小雨不是守活寡吗？孩子才刚出生，正是要人带的时候，他怎么就那么冲动，怎么就非要犯病？我妹妹命苦，跟了个神经病。娘家人心疼我，你一言我一语的责备俊傻子不该冲动，酿成这种悲剧。于连在旁边窝成干瘪的一团，一句话也不敢说，心中的愧疚和担忧只能化作眼角浑浊的泪水。我心里烦闷，本来不想说话，听他们没完没了的放马后炮，责备俊傻子不该打何天赐，终于忍无可忍，拍着桌子冲起身。他是个傻子，但他不是个懦夫。如果看着自己老婆被人欺辱、被人强迫，却软弱的瞻前顾后，那我才真的瞧不起他。何天赐没死，大俊又是正当防卫，应该不会判很重。要赔钱我赔，要坐牢我等他。也许在刚跟俊傻子领证，被家人指责的时候，我有动摇过，有后悔过自己的冲动。但是这一刻，我无比认可自己当初的决定。我们两家都是普通人，没有能力找关系捞俊傻子，只能等待最后的判决。我家门口有监控，俊傻子确实是正当防卫，不用负刑事责任。但他情绪极其不稳定，被强制要求入院治疗。入院那天下着鹅毛大雪，我带着孩子和于连去看他，他还是没有稳定下来，一直想挣脱，浑身的暴力倾向压制不住。我把孩子交给于连，在安全距离喊他。他听见我的声音，眼里闪过些清明，愣愣地看着我的方向，嘴唇颤抖着，好像在叫我的名字。大俊，跟他们去吧，他们会治好你。等你出院了，我来接你回家。没人知道俊傻子有没有听懂我说的话，只知道他终于安静下来，听话地跟着押送他的人走了。转眼又是一年春节，今年暖冬，没有下雪。我的宝贝女儿已经会走路了，我教给她的第一个称呼是爸爸。我不知道俊傻子什么时候能出院，但我希望他出院的时候就能听见孩子叫他爸爸。于连这一年来很能吃，他强迫自己吃的比以前多1倍，让消瘦的身子骨逐渐充盈，精力变得旺盛。俊傻子不在，他想保护我们，他要应付何天赐家来找茬的人，他要应付大伯小叔的虎视眈眈，他还要尽量延长时间的直播卖货。我觉得于连很辛苦，但他的精神头非常足，像变了一个人。他总会拉着我的手说，妈软弱了一辈子，胆怯了一辈子，今天是我小雨让我找到了底气，敢跟所有人叫板，敢放手去做想做的事儿。小雨，你往家里一站，就是我们全家人的底气。家里梨树刚开花的那天，我接到了俊傻子可以出院的电话。于连不想让孩子吹风，又要忙着发货的事，我就一个人开着家里的面包车去接他。冷冷清清的精神病院门前，大树还没长叶子，嫩嫩的绿芽在春风中摆荡，阳光从树枝中透下来，映在树下一道高大的身影上。我把车停在门口，打下车窗与那个男人对视。1年不见，他并没有什么变化，一双眼眸弯起来，把灿烂都挂在脸上，还是我的俊傻子。小雨，听说治疗很辛苦的，还好吗？刚开始很难熬，但你说他们在给我治病，你说治好了你就来接我回家。我发现俊傻子出院后不再像以前喜欢嘿嘿傻笑，喜欢缠着我一句一句不停地说话。他总是沉默地看着我，静静寻找有必要开口的话说。他说，小雨，我真的好喜欢你，每次看见你就像吃到我爸死后多年我吃到的那第一口糖，好甜。我听到这些戳心窝子的话，总会忍不住红了眼眶。我想我们以后的日子会越来越甜。没想到他傻归傻，还怪会对人。何天赐被说得哑口无言，黑着张脸，一边骂着臭傻子屁也不懂，一边让车队加速走了。乡里的路不好走，车轮掀起一片黄色的沙尘。俊傻子举着一把大红色的遮阳伞，将我护在怀里，拿袖子帮我捂住口鼻。等沙尘过去，他又不知从哪儿拿出一把折扇，呼呼给我扇着风。前面就有树荫了，回家我给你切井里泡的冰西瓜，我老娘种的，甜。我要吃一整个。都是你的，老娘说以后家里啥都是你的，
我不能跟你抢。俊傻子说话像孩子，挺有意思。我靠在他怀里，他跟我撑着伞，扇着风，碎碎的说这些有的没的，这一路竟然走得舒服极了。这一天，我和何天赐离婚后又各自再婚的事成了十里八村的大新闻。有人骂我傻，那个秋雨真是傻，前夫家刚拆迁，结果自己提离婚了。对呀，真是想不通，眼前的好日子不过，去嫁给了咱村那个俊傻子。但更多的还是骂何天赐薄情寡义，一看要拆迁就把糟糠之妻扔了。我们不像何天赐家大摆宴席，婚礼没什么宾客，倒是来了几个扶贫的干部，给我们送来很多生活物资，还有1万块份子钱。那天晚上，于连把收到的所有钱都给了我。房屋虽然破旧，却被打理得干干净净，所有用品都是新的。他还特意让人接了根电线进来，不仅安了节能灯，还让我们用上了这个家里唯一的电器——电风扇。这天夜里，夏季的虫鸣鸟叫格外热闹。俊傻子抱着我，像抱着心爱的宝贝，时不时呵呵傻笑几声，用鼻尖蹭我的头发。他宽阔有力的怀抱让人舒适安心，身上干干净净的，带着肥皂淡淡的清新味，比何天赐身上刺人的烟汗味好闻多了。你真是我老婆了？你今天娶了我，就得让我过好日子。我干不动的活你要干，我说的话你要听，行不行？好，那你现在亲我一下。他眨眨眼，动作小心翼翼，轻轻把嘴唇印在我脸颊上。亲一口不够，看我没有不高兴，就又亲一口，小鸡啄米似的。就这啊？你还得抱我？俊傻子很认真地动抱着我的手臂，强健的肌肉很有力量。我根本不是这个意思。天哪，我该怎么教一个傻子洞房啊？一直以来，我们全家都有个心结。2年了，我跟何天赐没有孩子，这件事成了十里八村茶余饭后的话题，还有心思恶毒的传谣说我婚前肯定交了很多男朋友，打过很多次胎，身体搞坏了。特别是我前公公婆婆跟别人聊起时，责任就推在我身上。我身体一向很好，去检查也没问题。何天赐不仅抽烟喝酒，拿碳酸饮料当水喝，让他去检查下，他还觉得有损颜面不肯去。怎么想我都不觉得是我的问题。俊傻子不是出生就傻的，是他爸出事之后受了刺激，突然有天就这样了，不会遗传给孩子。我想怀个孩子，我想让别人知道，不是我不能生，是他何天赐不能生。俊傻子不懂这档事，我只能咬咬牙，把羞耻心咽进肚子里，主动缠着他。2人在婚房里折腾了一夜。第2天清晨，我垂头丧气地坐在门槛石上，望着院子里那棵枣树发呆。于连除完菜园里的草回来，看我这样子，关切地拉住我的手。咋了，小雨？怎么坐在这儿发呆？是不是傻子欺负你了？妈，你说傻子是不是没看上我呀？他稀罕得紧呐。那他为啥不肯跟我要孩子啊？好不容易找到个能说出口的形容，一抬头，于连先是愣住，然后眼里的惊诧和慌乱就正好落在我视线中。他傻，他不懂，你给他点时间。妈，等会儿帮你跟他说说。我一看不对劲，于连像知道点什么，他不肯告诉我。难道俊傻子身体有问题？我也是半个过来人，俊傻子不仅该有的反应都有，自身条件还特别好，不像有啥问题。唯一的问题就是我碰他裤子，他就躲到床最里去，像张纸一样贴在墙上，闭着眼如临大敌。老公，咱们都结婚了，你离我那么远干嘛？别靠近我。本来天气就热，还把他紧张的浑身冒汗，连抱都不肯抱我了。我们这边新婚第2天早上要给公公婆婆做饭敬茶，于连啥都没让我干，做好丰盛的饭菜，喊我和傻子来吃。他自己拿碗盛了点汤，拌着粥匆匆吃了几口，就跟着几个50、60岁的妇女一起去别人地里做零工。俊傻子其实也能干活，但别人非不要他，他只能在附近转转，偶尔给别人帮帮忙，换一点饭食。我看他们都出了门，就一个人在屋子里转圈。于连很勤快，附近没什么挣钱的来路，他就把能养的鸡鸭鹅兔都养起来。后面的菜园里也没有空地，种着各种应季的蔬果。杂物棚子里还有些捡回来没卖的废品，我在里面看见了我家的一次性纸杯。这么点东西，他还大老远拿回来卖钱。我转到厨房，看到一袋新鲜的大米，正想把它倒进米缸，一揭盖子，眼泪差点滚出来。米缸里还剩半缸米，灰扑扑脏兮兮的，全是小虫子和霉菌。早上我问于连为什么我们吃米饭，他喝粥。他说是之前剩的，现在一看哪是剩的那么简单，他分明是把刚买的新米留给我吃，自己用这坏米煮了粥喝。中午俊傻子回家，用一次性碗给我带回来一碗饭菜，应该是别人家给的。我没吃，
带着这碗饭和大雪碧瓶装的白开水，顺着田边的路去找给人干活的于连。乡里人都是大嗓门，隔老远我就听到几个妇女在闲扯家常。他家秋雨厉害得很，以前管何家要8万8改口费呢。这事儿我也听说了，嫁过去啥也不干，孩子也生不出来。于莲啊，她被甩了没地方去才嫁你家傻子，以后你可有不少委屈受哦。她要不管你叫妈，你也别往心里去。反正只要她愿意跟傻子过，你母子俩该忍就忍忍吧。